大家好，我是爱原神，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我们要为大家带来最新的角色攻略《原神加明攻略极速版》，到六分钟上手加明，给大家带来四星火系主 C 加明的极简攻略，让您六分钟上手加明。加明的技能机制其实比较简单，核心输出手段是释放战技之后的下路攻击，所以下面我们就先来看看加明的战技。战技本身是没有伤害的，它一共由三步组成。第一步，释放一技能之后会先向前扑击，接触到目标或者地形时会向上跃起。这里有个细节啊，如果没有接触到任何东西就不会跃起，但你也不用担心，因为即便背向敌人释放战技也会自动扑击敌人然后跃起的。接着说一技能的第二步，跃起之后就可以接下路攻击了，这个下路攻击是具有火附魔的。这里也有一个细节，一技能跃起之后的下路攻击倍率是写在战绩里的，所以加明应该是主点战绩哦。最后说一技能的第三步，消耗 15% 的生命值，最多降低到最大生命值的 10%， 然后小额恢复4次生命值。注意的细节是，一之后的下路攻击即便没有命中敌人也会扣血，但不会回血。而理解的重点在于，生命值的变动主要是为了触发猎人套。猎人套的效果是生命值发生变动时会给角色提高三次暴击率，由于猎人套没有内置 CD， 所以一次一接下落就能直接叠满 36% 的暴击率。而我们还需注意到，生命值的变动是战技的最后一步，所以第一次下落攻击是吃不到暴击率的加成的，这点了解一下即可。讲完了战技，问题来了，既然说战技是加明的核心输出手段，可是战技有 CD 怎么办呢？哎，这就要看加明的大招了。大招核心作用只有一点，刷新战技的 CD。 释放 Q 技能后会先给自身挂火，注意这不是火附魔，只是自身身上有火元素，它最大的作用大概就是触发燎燎棒的特效了吧。挂火之后会把文仔抛出，造成火元素伤害，然后文仔会与加明汇合，刷新战技的 CD。 之后只要加明的血量高于 50%，每次释放战技或者单纯下颚攻击时都会再次交换文仔，当然文仔只能有一个啊。这回文仔不会造成伤害，但与加明汇合时依旧会刷新战技的 CD。 另外还需要补充一点，释放大招期间加明韧性会加强，但并不是霸体，好在下颚攻击本身就是一种边躲伤害边打伤害的输出模式。讲了这么多加明的技能，一言以蔽之，核心输出手段就是战技，大招的作用就是为了刷新战绩的 CD。 最后还需要补充一下没有提及的固有天赋，生命值低于 50% 时加明会获得受治疗加成，这个没啥用啊，因为我们需要把加明的血量维持在 50% 以上，所以这个固有天赋的关键在于后半句话，生命值大于等于 50% 时一技能之后的下路攻击会获得增伤。讲清机制，它的配对就一目了然了。既然加明的核心输出手段是下路攻击，那么闲云这个下路攻击拐自然就是最优解。又因为加明本身是个火系，每次下路攻击都是独立附着，有打蒸发的天然优势，所以水神这个优秀的水后台也就成了最优解。而在实战中，这三人组成的队伍唯一的问题就在于每次文仔与加明汇合的时间都比较慢，也就是每两次一下路攻击之间都有一个不长不短的真空期。之前的分析也提到了，加明大招本身是没有火附魔的，所以这个队伍中我们需要一个六柄班尼特给加明火附魔，让他在两段异下落之间能够穿插一下闲云给加明赋予的高跳，这样这队最基础的手法就变成了加明异下落冲刺，自然起跳下落冲刺，异下落冲刺，如此循环了。更进阶的手法有兴趣的话，你可以查阅一下我们俩的这期视频。除了以上的这个配对，其他的配对可能差的就比较多了，但也可以尝试，比如这里演示的纯火流，手法上略有区别，每次异消落之间穿插一到两下普攻即可。还有加明和消雷组成的超载流，这些流派都非主流，强度也不是很在线，但是可以作为好感队平常打打副本。最后我们来看加明的亚成方案，关于圣遗物主持条的选择，由于加明每次输出期间能产生6颗左右的火球，所以司命以前还是有 50% 左右的充能需求的，解锁司命后稍微歪几个充能复制条就可以了，这样沙漏位置充能不够的话可以选择充能沙，充能够的话选择精通沙，存货流中选择攻击沙。杯色位置火伤杯优于攻击杯，头的位置暴击或者暴伤，
接着睡屋的套装有两种选择，魔女套或者猎人套，收益是差不多的，选择复制条好的即可。最后来看武器的选择，由于闲云和范英特对攻击区疯狂的稀释，首选的武器是精炼5的吃骨戒，我们祭坛的 DPS 为100%，没有的话我猜大家都有这把精炼5的武器吧，就是它羽柴一经突起了 DPS 来到了 90% 左右。当然还可以选择精炼1的危害信标，精炼1的赤脚石溃处，充能不够又不想带充能杀的话，还可以带精炼1的天空之傲，都没有的话可以选择送的武器精炼5的噬铁之花。其实攻击类武器也没有那么不堪，我就带的是狼墨，至少它的配色很对位。由于加冕的卡池已经过了，关于命座我们只需要理解到四命会改变加冕的充能需求即可。另外灵命加冕的强度横向比较一下，其他四星主 C 已经属于优秀的存在了，而六命加冕更是有一点摸到五星主 C 的边了，所以老玩家们可以放心培养，值得一试，新玩家还是优先培养五星主 C 为好。好的，这是本期的全部内容了，让我们重头戏千只篇再见了，下期再见。记得关注再走哦。